那一天的报告翻过去了，但你心里的警报器真的停下来了吗？回诊前的那几天，你是不是又睡不好？明明夜深了，脑袋却停不下来。明明检查正常，却还是会因为一次疲累、一点疼痛，脑中瞬间拉响警报。那种感觉就像走出风暴后，仍担心下一场风雨突然来袭。很多人和你一样，不是害怕今天，而是害怕失去明天。也因此，越来越多人开始把目光放在日常预防保健，希望多一份安心与掌控感。氢分子因其选择性抗氧化特性，受到医学研究持续关注，协助减少氧化压力负担，支持睡眠品质、代谢平衡与日常管理健康。听起来很不错，它不是奇迹，也不是赌一把的希望，而是在每天喝水、休息与照顾自己的日常里，多给未来的自己一份安心与守护。